恭喜主公啊，贺喜主公啊，获得本次最大礼物潜舰海鲲号。天哪，是海鲲号！这个我知道，真的是很好的礼物哎。海鲲号共安装6管鱼雷发射管，全数安装于舰首，可发射重型鱼雷及潜射鱼叉反舰飞弹。海底下主要使用声波探测目标。海鲲号舰首及舰体配备的主动与被动声呐，可以收集水下声音讯号，进而搜寻目标与精密定位。透过各类型的声呐搭配，可以大幅减少海鲲号潜舰的探测盲区。太好了，我们赶快回战场帮助大家吧。主公，小的以微薄之力感谢主公多番辛劳。孙子也打野，那么好心，天要塌下来了。速奔前进中山站艺文走廊，5分为限。